们周末的话一般都是直接预定满，基本都是一半会在线上客服预定，一半是由自来客来到我们这里去游玩。我们准备了一些秋千，还有一些拍照的道具，还有我们一些小木屋可以跟他们玩，包括我在现场会送气球给小伙伴玩，然后呢还有给他们带他们一起玩一下游戏。氛围都挺不错的，大家也拍了一些小视频，配套设施也很齐全，比如说有一些提供的这种下午茶的茶点啦，包含了烤肉啊，还有火锅的这种食材，就是适合我们这些懒人。在这种场景下其实就更生活，然后心里非常放松，可能跟平时在办公室啊，包括在这种聚餐都会很不一样啊。它主要还是一个节假日的休闲，你会拉近人之间的关系。